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商业金话筒频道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内容。真正值得你警惕的，从来不是价格上涨，而是门被悄悄关上。最近，韩国发生了一件几乎没有登上全球头条的事情，一家大型系统内被视为安全合规、无风险的主流银行突然停止了对白银零售买家的销售，没有预警，没有发布会，没有紧急公告，就是一句话，不卖了。如果你只是把这件事当成某个国家的个别问题，那你已经错过了重点，因为在金融体系里，真正重要的变化从来不是用大喇叭宣布的，系统不会在崩溃前拉警报，它只会限制、拖延、提高门槛、收紧渠道。当银行开始不愿意卖出本该卖的东西，当一个看似无关紧要的零售通道被关闭，这说明的不是需求下降，而是系统正在重新计算风险。白银不是普通商品，它是工业血液，也是金融记忆。而当银行不再愿意充当它的分销者，这个信号远比价格上涨更重要。现在市场上被反复讨论的只有一个数字，白银约$67一盎司，几乎所有人的注意力都被这个数字牢牢吸住。讨论集中在两个问题上，还能不能涨，什么时候到100，但真正决定命运的从来不是这两个问题，真正危险却被刻意忽略的问题只有一个，当它涨到100的时候，你还能不能买到？从67到100看起来跨度很大，但在白银的历史波动中，这并不极端，这大约是52%的涨幅。对白银而言，这不是史无前例，也不是一生一次，这种级别的波动在它的历史周期里反复出现过。真正值得警惕的，从来不是价格上涨本身，而是当价格开始加速时，入口是否还存在。历史一再给出同一个答案，当贵金属真正进入公众视野，真正引发群体注意力时，最先发生变化的，几乎从来不是屏幕上的报价，而是现实世界里的现货开始消失，不是因为你没有钱，而是因为你突然发现，你面对的已经不是买不买的问题，而是有没有东西可以交割。在这种阶段，市场会出现一种错位现象，屏幕上的价格仍然在跳动，看起来流动、连续、正常，但实物世界已经开始悄然分层，一部分人依然能以正常方式获得实物，另一部分人只能接触到纸面承诺、延迟交割、替代品，而更多的人会发现自己被挡在门外，不是被禁止，而是被系统性的排除，这正是关键所在。当买入不再只是按下一个按钮，而是变成资格、渠道、时点的问题，当持有不再只是资产配置，而是涉及对手方交割能力和规则解释权时，价格本身就已经完成了角色转变。在这种环境下，价格不再只是一个反映供需的数字，它会逐渐演变为一种工具，用来限制需求，用来筛选参与者，用来分配稀缺资源。换句话说，当真正的紧张阶段到来，价格的功能不再是让你决定值不值得，而是直接告诉你有没有资格参与，而这才是大多数人在盯着价格曲线时最容易忽略却最致命的部分。如果你想真正理解眼前正在发生的一切，就必须把视角从某一个市场、某一种资产中抽离出来，抬头看一个更大的背景。这个背景只有一个数字，却几乎决定了所有金融行为的走向。全球债务约337万亿美元，这不是一个很大的数字，也不是一个需要感叹的记录，它更像是一个引力场。它的作用不是立刻压垮某一个国家、某一家银行或某一个市场，而是以极其缓慢却不可逆的方式扭曲整个金融体系的运行逻辑。在这样的债务规模下，很多我们以为理所当然的金融概念已经悄然变质。货币首先发生变化，它不再主要承担价值储存的功能，而逐渐转变为一种管理工具。它被用来平滑冲击、延后风险、购买时间，而不是准确反映价值。利率也是如此，在教科书里，利率是资金的价格信号，但在高债务环境中，利率更多是一种政治妥协的结果。它需要同时照顾政府财政、金融稳定、资产价格和社会承受能力。真实的风险定价反而被挤到了角落，市场的角色也随之发生改变。它不再是一个高效发现真相的机制，而越来越像一个延迟问题爆发的装置，通过流动性、监管、规则调整，把原本应该及时反应的压力分散到时间轴上，拖得越久越好。当债务的增长速度长期、系统性的超过真实经济产出时，整个体系的选择空间会被迅速压缩，到最后几乎只剩下一条路可以走：稀释货币、延后结算、管理信任。这里的关键不在于印不印钱，而在于信任如何被分配和消耗。当系统无法兑现所有承诺时，它只能决定哪些承诺被优先履行，哪些被延迟，哪些被悄悄稀释。而当货币从钱变成工具，人类的行为逻辑就会发生根本性的变化。这不是情绪问题，而是理性选择的结果。
在这种环境下，资本开始改变提问方式，它不再优先追问收益率是多少，回报曲线好不好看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组更原始也更冷酷的问题：我能不能交割？我能不能真正拿到实物？这个过程是否需要别人批准？这正是金融体系进入高压力阶段时的典型特征。当承诺普遍存在，但兑现能力开始被怀疑，结算本身就会变成最稀缺的资源。也正是在这个背景下，白银开始显得危险，不是因为它突然变得神秘，而是因为它恰好处在系统最不舒服的位置。一方面，它是真实、不可替代的工业原材料，与现代经济的物理层紧密相连；另一方面，它又是少数仍然具备实物交割意义的货币型资产之一。在一个债务高度膨胀、承诺远多于实物的体系里，任何同时具备必须使用和可以拿走属性的资产，都会天然承受更大的关注与压力，因为它提醒系统一个不愿意面对的问题：不是所有东西都可以无限延期结算。当越来越多的资本开始从收益转向交割，从账面转向实物，从信任系统转向脱离系统，某些资产就不再只是价格波动的对象，而会变成需要被管理、被限制、被重新定义的变量。这也是为什么在高债务引力场下，白银不只是上涨的标的，而是一个不断暴露系统真实承压位置的指针。白银之所以在当前阶段显得格外特殊，并不是因为市场情绪突然改变，而是因为它正好站在两个力量同时增强的交叉点上。这两个力量，任何一个单独存在时，系统都有能力消化，但当它们叠加，压力就会被放大，并开始向结构层传导。第一个力量是不可替代的工业需求。白银并非传统意义上的装饰性贵金属，它深度嵌入现代工业体系的底层，新能源系统中的导电组件，半导体和芯片制造中的关键材料，医疗设备中的高可靠性部件，电子产品、电力系统、军工技术中的核心应用，都离不开白银的物理属性。这些需求并非可选项，也无法通过简单替代解决。当产业运行时，白银不是价格合适才用，而是必须用。第二个力量来自货币信任的裂缝。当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怀疑纸面承诺的长期可靠性，资金就会本能地寻找更直观、更容易理解的避风港。相比复杂的金融结构和抽象的合约，白银具备一个天然优势，它真实、可触摸、历史悠久，并且不需要复杂解释。对于普通参与者而言，白银往往是他们最先看见，也最容易进入的硬资产之一。当这两种力量分别作用时，市场仍然可以通过价格波动进行调节。工业需求可以被周期性变化吸收，避险需求也可以通过其他资产分流。但当这两种力量同时增强，问题就不再只是价格该如何定，而是系统开始承受结构性压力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市场的紧张并不会首先体现在价格曲线上，真正的断裂点往往出现在更底层的环节。系统会本能地保护表面的稳定，而让压力向内部转移。那么，系统会先从哪里开始断裂？答案在历史中几乎从未改变。首先承压的一定是分销渠道。当需求变得不可预测，风险无法定价，最安全的选择就是退出中间角色。接下来是库存，库存不再被视为资产，而是潜在的不确定性来源。再之后是交割能力，当交割被延迟、被附加条件、被重新解释时，市场的真实状态才开始暴露。最后也是最关键的是准入，谁还能买到？通过什么方式？在什么条件下？当这些问题开始出现差异化答案，市场就已经进入分层状态。韩国发生的事情正是这一过程的早期表现，它并不意味着危机已经全面展开，但它清晰地显示出压力正在向获取层传导。当一个资产同时承载着工业必需性和货币信任转移的双重角色，它注定会站在系统最不愿意直面的那个位置上。听到这里，如果不想错过更多精彩内容，请记得订阅商业金话筒频道，保持关注。接下来我们马上进入下一段内容。为什么是银行先退场？很多人看到银行退出实物金属销售时，第一反应往往是怀疑背后是否存在某种阴谋，但在现实的金融系统中，真正推动行为变化的通常不是秘密协议，而是冷冰冰的激励结构。在当前的监管体系下，持有、融资以及分销实物金属正在逐渐变成银行资产负债表上的负担。这种变化并非突然出现，而是多年规则调整累积的结果。当银行需要在资本效率、流动性指标和合规风险之间做选择时，实物金属越来越难以通过内部评估，尤其是在包走3框架之下，引入了更严格的稳定资金比率和资本充足要求。在这些规则中，某些与贵金属相关的业务结构被赋予了更高的资本占用权重，这意味着
同样规模的资产，实物金属业务需要占用更多资本，却无法带来相匹配的回报。对银行而言，这并不是情绪判断，而是数学问题。当一项业务同时具备资本占用高、收益弹性低、监管解释空间小这3个特征时，它就会自然的在内部资源分配中被边缘化。这也是为什么银行并不需要任何密谋，他们只需要做一件最理性的事情，不再参与。退出并不意味着公开宣布禁止，更多时候它表现为悄然收紧条件、减少额度、延迟交割，最终发展成暂时停止或阶段性调整。从外部看，这像是个别机构的商业决定；从系统层面看，这是激励机制推动下的集体行为。当银行不再愿意承担实物金属的持有和分销角色时，普通人赖以获取实物金属的正常通道就会开始自动消失，并不是因为有人被明确拒绝，而是因为原本存在的中间环节不再觉得这项服务值得继续提供。这正是自然淘汰的运作方式，没有禁令，没有冲突，也没有明显的对抗，只是规则改变后，某些路径不再具备生存条件，而一旦这些通道开始收窄，剩下的选择就会发生明显变化。获取实物金属的成本上升，流程变得更慢，不确定性显著增加，交易不再是标准化的体验，而是取决于时间、渠道和对手方。这并不是市场失灵，而是市场在新约束条件下的重新定价。对多数人而言，真正的风险并不来自价格波动本身，而是来自这样一种转变。当银行退场之后，实物金属不再通过最熟悉、最稳定的渠道流通，而在这种环境下，获取能力本身开始变成一种稀缺资源。如果你把眼前发生的一切理解为偶然，那往往是因为时间轴拉得不够长。在更长的历史尺度上看，几乎所有成功运行过的货币体系都遵循着一种高度相似的演化路径，它们的形式不同，名称不同，技术水平不同，但结构阶段却惊人一致。第一阶段是稳定与信任，系统通常建立在某种真实约束之上，可能是金属、资产、生产能力，或者明确的制度边界。在这个阶段，货币是可信的，交易是顺畅的，规则相对简单，人们信任体系，并不是因为宣传，而是因为体系持续兑现承诺。在这种环境下，持有货币是理性的选择，储蓄与投资之间的边界清晰。第二阶段是扩张与依赖，随着时间推移，体系的成功开始反过来成为自身的压力源，债务增长速度快于真实产出，杠杆逐步上升，风险被推迟而不是消除，短期的舒适感掩盖了长期的不平衡，而且这一阶段往往持续很久，久到一代人都只认识这一种运行方式。在扩张期，系统看起来最稳定，但结构也最脆弱。第三阶段是应力与裂纹，这一阶段最容易被忽视，因为它通常没有戏剧性的新闻，不会有崩盘式的瞬间，也不会有明确的转折点。变化首先发生在行为层面，而不是价格层面。在这一阶段，最敏感的资金开始改变目标，他们不再优先追求收益最大化，而是开始强调结算能力，我能不能退出，我能不能拿到实物。在压力环境下，这个承诺是否还能兑现，这些问题取代了对回报曲线的讨论。市场表面可能依然平静，但内部已经出现裂纹，某些资产开始出现流动性差异，某些通道开始变慢，某些规则被重新解释。这些变化零散、分散，很难被统一报道，但它们彼此呼应。第四阶段是规则重写，当应力积累到无法继续延后时，体系并不会真正修复问题，它会选择更现实的一条路，决定由谁来承担代价。规则被调整，定义被改变，准入条件被重新设定，某些损失被制度化，某些风险被合法转移。这并不是阴谋，而是高负债体系在极限状态下的必然反应。体系需要继续运转，就必须压缩一部分参与者的选择空间。关键在于，大多数人真正意识到变化时，往往已经接近第四阶段，而真正决定结果的，却是在第三阶段就已经发生的行为转向。重要的是理解这一点，第三阶段几乎从不伴随着重大新闻，它只体现在资金的流向、渠道的变化、规则的细微调整中。那些忽略行为变化，只盯着价格和头条的人，往往会在规则重写完成之后，才意识到环境已经不同。而现在，所有迹象都指向同一个位置，我们已经离开了单纯的扩张期，正身处应力不断累积、裂纹逐渐显现的阶段。真正的问题不再是会不会进入下一步，而是当规则开始被重写时，你是否已经站在了不利的一侧。历史从不以同样的方式重演，但它总是压着相似的韵脚前行。罗马的衰落并不是一场突如其来的灾难，而是一系列看似理性的选择不断累积的结果。帝国并没有宣布破产，也没有突然废弃货币制度，它只是持续
缓慢地减少银币中的含银量，同样的面值，同样的图案，却承载着越来越少的真实价值。在最初阶段，大多数人并没有察觉变化，货币依然流通，交易依然进行，生活看起来并无异常。但随着时间推移，人们开始注意到差异，并迅速调整行为，旧币被囤积起来，新币则被尽快花掉，价值开始脱离民意，价格随之上升，信任逐渐瓦解。当市场自发的调整开始影响秩序时，法律介入了，价格管制、强制规定、惩罚措施接连出台，但法律无法命令人们相信，它可以规定价格，却无法规定信心。当货币被感知为不稳定时，任何强制措施都只能加速其功能失效。魏玛德国的经历更加直观，当印钞速度失控，货币不再是交换媒介，而变成会迅速贬值的负担。在短短几周内，人们的行为发生了彻底改变，工资一到手就被花掉，储蓄被抛弃，理性计算让位于生存本能，系统并不是被摧毁，而是被人们的集体行为绕过。1971年，黄金窗口的关闭同样遵循这一逻辑，原因并不复杂，纸面承诺已经无法被足够的实物支撑。当其他国家开始要求交割时，体系暴露了无法兑现的现实，系统没有进化，而是选择中断。1980年的白银市场则再次验证了这一模式，当白银价格上升到威胁系统稳定的程度，规则随之被调整，保证金提高，交易条件改变，压力被重新分配，表面上是稳定市场，实质上是重塑边界。你以为这些只是历史事件，但在系统的记忆中，它们从来不是偶然，它们是一套反复被调用的模板。大多数人在面对系统性变化时，都会本能地等待一个明确的时刻，一个崩盘的瞬间，一条震撼的头条，或一个无法忽视的官方信号。人们习惯相信，重要的转折一定伴随着巨大声响，但现实从不如此。真正的窗口从来不是一次性关闭的，而是分层发生。首先关闭的是心理层面的窗口，在这个阶段，大多数人选择不相信，他们把异常解释为短期波动、个别事件，或是过度解读，怀疑被当作理性，忽视被包装成冷静。随后关闭的是价格层面的窗口，价格开始偏离人们习惯接受的区间，并非暴涨或暴跌，而是让人逐渐感到不舒服。人们开始犹豫，开始等待回调，却不知道窗口正在缩小。接下来是操作层面的变化，延迟交割变得常态化，缺货被解释为暂时现象，某些资产从可以买到变成理论上存在，这时入口仍在，但通过的概率已经大幅降低。最后才是法律和规则层面的调整，定义被重新书写，权限被重新分配，一切都在合规框架内完成，但结果已不可逆转。当你听到银行停止销售白银这样的消息时，那并不是故事的开始，那往往是你还能清楚看见的最后几个阶段之一。这不仅仅是一场市场波动，更是一场认知测试。你是否真正理解自己所处的阶段？你是否清楚持有纸面承诺与真正拥有实物资产之间存在着本质差异？在系统压力升高时，它从不优先考虑普通人的利益。白银本身并不神秘，也没有魔法，它的特别之处不在于价格，而在于它的功能和位置，同时承载工业必需性与硬资产避险价值。真正神秘的是，当系统开始重新分配风险时，谁被允许通过门槛，谁被挡在外面。这关乎理解而非购买，理解系统的运作规律，理解通道的可得性，理解持有与承诺之间的差异，比盯着价格曲线更重要。只有掌握认知的人，才能在波动和规则变更中保持选择权，而不是被动接受现实。历史从不会提前敲钟，它不会发出警报，也不会贴出告示牌，它只留下痕迹。这些痕迹隐藏在制度调整中、规则变更里、市场行为背后。当你看到银行悄然退出，分销渠道收紧，交割延迟，甚至叙事开始微妙改变，你真正需要问的不是会不会发生，而是如果发生，我的位置在哪里？我们每个人都身处系统的某个节点，而节点的不同，决定了我们在规则重写时的受益或受阻。你是否已经注意到身边的微小变化？那些还能买到和开始买不到的差异，其实正是系统在压力下悄然调整的信号。你认为白银的真正风险是表面上的价格波动，还是根本性的获取权？当获取渠道开始分层，操作延迟，准入受限时，价格只是表象，真正的风险在于能否真正拥有。这不仅是市场判断，更是一场认知训练，它要求你将零散信息连成线条，看清潜在结构，而不是仅仅盯着图表或新闻标题。你是否已经理解自己所在的阶段？你是否有能力在规则改变前识别机会，保护选择权，而不是被动接受限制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判断和观察。如果这支影片让你第一次把零散碎片连成完整图景，请点赞和转发，
让更多人看清系统的运作。在这个阶段，信息差就是风险，理解差距意味着行动的优势。站在哪一侧，不仅影响你今天的判断，更可能决定你在规则重写时的位置。欢迎点赞、订阅、分享商业金话筒频道，我们下期见。